又来找医生了，上手术台。小面包也出问题，好像后面的差速器坏了。挂空档的时候，然后踩刹车，就是有那种抖动的声音啊，有抖动加上那个声音。现在把它给支起来看一下。前几天人家给李航给多少钱？前两天8000块钱，没卖啊。前两天他要给我8000，我没卖。这小面包8000块钱卖它干嘛？开着玩呗，装个东西啊，干嘛的，对吧？比小轿车要舒服。看一下，让医生看一下哪里有问题。哎呦，这是传动轴吗？传动轴变形了，你看你刚才走一圈，它就动。传动轴变形了。传动轴是。问题找出来了啊！传动轴坏。你看看，传动轴它一转的话，前面的那个变速箱就跟着动。我就说开着的时候，然后它就响，肯定有问题。那就换一个，多少钱？问一下。这两个接头时间多长？57.5。啊？那换，再剩一个。多少钱100多，不到200块钱。不到200了，这么贵啊？我心想这个要不要30块钱？换，没办法，老是响，它那个老是震动，把前面变速箱那里都这样开起来也不舒服，声音非常响。顺便把那个齿轮油给它换了，看齿轮油也脏了。我操，像是有泥一样。来吧，这个齿轮油多少钱，老板？我说实话，要不了一车钱。一样的。这好装啊！好了，结束战斗，300块没了，又让他挣走200块。你看挣钱挣的在那笑，偷笑了，你看。挣300，哪挣200？